今天是母亲节，总统蔡英文上午出席族语模范母亲表扬典礼。他强调，族语是原住民母亲的语言，是台湾不可或缺的声音。政府会投入资源，让族语复兴的工作持续进行。一起来看，族语是我们原住民母亲的语言，也是台湾不可或缺的声音，所以政府也投入资源，要让族语复振的工作持续的进行。我还是要再次感谢每一位妈妈的付出，我们也希望每一位妈妈能多给自己一些鼓励，大家都是最棒的妈妈。可以听到蔡总统是祝福每一位妈妈母亲节快乐，但其实这场活动原本行政院长陈建仁也要一起出席参加，不过今天上午突然传出陈建仁在昨天晚上的时候有这个咳嗽不适的情况，在家进行快筛，结果呈现阳性反应。今天早上经过医师考量身体状况后，建议陈建仁需要在家休养，并进行自主健康管理，等呼吸道症状缓解之后，可以戴口罩正常上班。所以上午陈建仁是临时缺席的活动，没有跟蔡总统同台。另外，陈建仁明天在台北跟屏东的3场行程也全都取消。